大家好，这里是法国具有装饰艺术怀旧风格的巴黎收藏家酒店法华商业俱乐部午夜活动现场。今天的特别来宾是欧洲广告之王雅克·塞代拉。法华商业俱乐部主席帕里索这样介绍他的特别来宾：他还活着，但是已经活了别人的几辈子。塞代拉出生于一个传统的医学世家，为了取悦父母，他拿了一个药物学博士学位。25岁那年，带着两匹马，用了两年时间，他环游世界。他30多岁转行广告业，在成为广告人之前，他曾经是药剂师、冒险家和记者。要知道，上世纪70年代，广而告之等同于谎话连篇，连他自己的亲生母亲也羞于承认儿子是广告人。然而，塞盖拉成为了广告界的传奇，他没有受过任何的专业培训。1970年的1月1日，塞盖拉和朋友贝尔纳胡以$50,000起家。20年后，广告小作坊发展成欧洲最大、世界排名第5的广告公司。塞盖拉大约策划了1000多个广告活动，其中包括20多个总统大选。他与法国前总统萨科齐私交甚笃。2007年11月，塞盖拉扮演起了月老的角色。他组织私人晚宴，为时任法国总统萨科齐和超级名模布鲁尼牵线搭桥。塞盖拉在他的回忆录《第一夫人》透露，就像磁铁一样被吸引得如痴如醉，萨科齐将他的影子移向布鲁尼，仿佛整个世界就只有他们两个人。其他宾客坐在一旁惊呆了。这场著名晚宴过后的48小时，总统先生就前往布鲁尼母亲的家中，请求他把女儿许配给他。1981年和1988年，由于塞盖拉两次为密特朗成功地筹谋了总统大选，成为了家喻户晓的人物。其中，竞选广告词“平静的力量”成为总统大选的经典。1986年，塞盖拉为法国汽车品牌在中国的万里长城策划了轰动一时的广告。一位女士自长城的高处驰车飞奔而下，稳稳地停在了两位男士的前边。据法华商业俱乐部主席帕里所说，对于拍摄许可，当时当局沉默了一段时间，后来终于放行，条件是法方必须为中国修缮一段长达1公里的长城。萨盖拉曾说，好的广告是社交媒体上的一个好的故事，它具有涟漪效应，一圈一圈，让人们在口口相传中为这个故事增添新的能量。成功品牌的关键是品牌所塑造的形象与某个消费市场消费者的文化认同相近。
如何获得好的广告创意呢？要博览群书，最好是上知天文下知地理，其次要读万卷书行万里路，让不同的思维碰撞出美丽的火花。要有世界观，与时俱进，保持一颗童心和好奇心，对生活永远充满热情。